小哥刚要伸出手去投喂猫粮，就被躲藏在管道里面的猫妈妈打了回去。最后无奈的小哥只好把猫粮倒在了旁边，希望里面的流浪猫能够出来觅食。这真实的一幕就发生在某个小区的菜地旁，一只受了惊吓的母猫带着自己的孩子躲藏在一条废弃的管道里面，已经1天1夜都没有进食的他们表情显得格外焦虑。在爱心人士的指引下，当地的爱猫人士找到了他们。不过当看到人类出现在他们面前的一瞬间，母猫的神情显得格外的焦虑不安，一直用敏锐的眼神在管道内注视着小哥的一举一动，生怕他们是来伤害自己的宝宝一样，一直躲藏在黑暗的管道内担惊受怕，让人看了都非常同情这对母子的遭遇。这时候好奇的小奶猫突然伸出了额头去舔地上的食物，发现地上的猫粮似乎不是自己想要的东西，就没有再去理会，一直用好奇的目光注视着面前的人类。此刻也把爱猫人士看得无比的欣慰，毕竟身边的小猫被猫妈妈照顾得完好无损。最后母猫发现面前的人类并没有任何的敌意以后，终于放下戒心，大口大口地吃着地上的食物。在小编看来，这或许也是他们新的开始。